别贴地，然后我不想要怎么样去接受这个事实。You saved so many people.屏东保健医院外赖姓消防队员的未婚妻哭倒在婆婆肩上，家属聚集在一起，紧握彼此的手，完全无法接受突如其来的噩耗。明年的2月24号要办婚礼，要不办婚礼，我没有想到我儿子这样子牺牲了，那是非常优秀的。秀秀的孩子，未婚妻是英国人。赖妈妈说，本来小两口还要到瑞士蜜月旅行，顺道要回未婚妻老家见见岳父，结果甜蜜计划却因为一场爆炸全部破灭。这场意外造成的伤害也还在持续中。屏东基督教医院急诊室塞满伤患和医护人员，包含有消防队员和民众，短时间涌入抢救，分秒必争。家属赶到医院，在伤患名单中着急找寻家人的名字，确认后赶紧打电话。急诊室门口也有不少家属聚集。发生爆炸意外之后，屏东基督教医院在下午6:20接获通报，启动了大量伤患紧急应变，召回了40名医护人员投入救护工作，收治了15人，其中4人重伤，全身大面积烧烫伤，其余11人经过急救处理，生命迹象稳定。比较严重的5位呢，我们有3位是送到了高雄长庚医院，那都是在我们急救病况稳定之后，有一位是送到了高一的附设医院，还有一位是到了国军高雄总医院。而屏东这一起仓库爆炸火警，不幸殉职的赖姓消防队员被救出时就已经没有生命迹象，送往屏东保健医院，晚间7:22宣告不治，爆炸意外夺走有效性命。 TVBS 新闻叶凤达、赖崇宏、江娟、罗欣，屏东报道。